很多人会问，为什么金宝的州议员是叫做克兰兹，而不是叫金宝？答案其实很简单，是印度的，他连红登记都没有，然后他领养一个儿子是残障的儿子。哎，大家好，我是哲敏，今天行动党克兰兹服务队再次出动了。我们今天会去的地方将是克兰兹村。很多人会问，为什么金宝的州议员是叫做克兰兹，而不是叫金宝？答案其实很简单，因为金宝这个名字已经被国会用了，所以州议员选区的这个名字将会用一个金宝里面的附近的一个村，叫做克兰兹村。而克兰兹这个名字其实也是一条河的名字，叫做克兰兹河。同样的，在于安顺，因为安顺这个名字已经被国会用了，那州会就会选择一个新村的名字，叫做巴谢布达玛、巴索波达玛，或者是巴韦新村这个名字。由于我们过去这个六个星期所派发的物资都逐渐耗尽，所以我们今天只会把这个剩余的物资拿到这个克兰兹村，把剩余的这个物资派发，只有一支这个服务队队员。好的，那我们现在就出发了，到克兰兹村。好的，各位朋友，那我们现在就来到了这个克兰兹村哦，甘崩克兰吉。它名字虽然是叫克兰兹村，但是它是不属于克兰兹州议会的这个选区范围里面的。因为克兰兹州选区呢，它的这个交界线以北呢是这个火车路，以南呢是以这个金宝河的。那假如这个以北呢一过了火车路，它就不属于这个克兰兹的这个选区了。但是我们服务人民呢，我们是不分这个选区的，我们那里有需要我们就到哪里替大家服务。那这个克兰兹村呢，因为它之前早期呢它是没有被划入这个金宝县议会的这个服务范围里面，所以是不需要缴门牌税。在西蒙执政的22个月里面呢，西蒙的全体金宝县议员呢都有尽力的要把这个克兰兹村划进这个金宝县议会的服务范围里面，但是还在努力当中呢，我们的这个政府呢就倒台了。我将会在州议会跟通过不同的这个渠道，我们将会争取再次把这个克兰兹村划进这个金宝县议会的服务范围里面。所以只要有人在这里割草啊、收垃圾啊，比如做一些这样子的这个民生服务，但是当然这个村民呢也要同意，必须要缴这个门牌税。好的，那我们现在就派发一些物资给我们的这个克兰兹村民吧。我们现在就是在这里也家逐户的这个派发这个物资哦。整个克兰兹村呢，它这里是有五十多间物资的，但是鱼很多都搬走了，所以这里剩下大概40家这个人家，40间物资在这里居住。所以我们克兰兹服务队是沿家逐户的这个到处派发物资到他们的家门口。我们现在是来到这个新宝新街场的这个靠近甘湾神头山里面的一个木屋哦，因为这里住着一个比较穷苦的这个人家，他的父亲是印度的哦，他连红登记都没有，然后他领养一个儿子是残障的儿子哦，所以因为情况比较辛苦，所以我们特地就拿了一些特地准备的这个物资来
送给他们。我们看一下他的这个屋子的这个状况哦，因为他这条也是外面大陆走进来，都是那种比较非法木屋，都应该是自己搭建起来的，他状况会比较贫困。可以吗？收听好了。我们继续看一下它里面的这个屋子状况。他的儿子是领养的，是7岁开始领养，现在16岁。由于他的这个父亲哦是印度来的，今年49岁，啊，来了马来西亚11年，只有护照没有这个马来西亚身份证，所以要申请福利部的这个援助金会有点难度。但是我们可以协助他的这个领养的这个儿子养儿，他领养了差不多7岁到现在16岁9年了，他是从拉旺领养的，所以我们会尽量帮他申请这个福利部的这个援助金，看看可以怎样协助他们这家人哦。他父亲现在也是做 contract 的这些工作啊，就是说看有一些啊什么暂临时的这些合约工作来做。好的，那我们这一次的这个 vlog 呢就到此为止了。好，我们下期再见，谢谢。